起来吃早餐，为了吃这个早餐特意定的闹钟，吃了早餐就要你走B楼干嘛，跑到停车场去了，没睡醒没睡醒可能吃了早餐之后就要退房去下一个我们要订的公寓，订了好几天。这好香啊，香的过分，这种香水的香味。9914。这也太油腻了吧！李明显，这个鱼你要吃吗？搞一小块，还是辣的。鸡肉吗？对，好像是。你要吃吗？我不要了。你吃清淡一点的吧。蛋。嗯。为什么这个早餐这么吵啊？早餐品类真的是少的可怜。李梦欣没找到粥，很难受。他看评论里面说是有的。吃点炒饭。他这个粉干也不弄个叉，哦，有叉子，不知道好不好吃。看看我拿的，好可怜兮兮啊。还不如不用那个免费早餐呢。嗯，东西太少了。看上去也不错的酒店啊。每次都拿，我他妈唯一一次吃早餐拿了这么一点。我后悔起床。我也后悔，还不如多睡半个小时。你坐前面还是坐后面啊？你把那个包自己背着吧。哦，也那走。哦，找到这个呢，蓝鸟，然后往这里面进。这是自助拿钥匙，它也一步步会有图片的。这个地方叫卡萨布兰卡白石。Apartment。我们已经到这一步了。对。再往哪里？就根据它的指示去拿钥匙就好了，这里面。这里是信箱的。哦，是这里。拿着这里。然后呢？看图。看图，就对，就是这里。然后看一下是191，191。191。19-10。这个。19-10是吧？然后来，这个是锁。哦，9-910。刚才我们弄反了，书本应该是这样子，能打开吗？能打开。啊。弄了半天弄反了。真的跟特务一样。潜伏，潜伏夫妇。我想起了那部对手郭京飞的。走吧。好惨啊。真的是好烦啊。什么1910吗？对。公寓很旧的。嗯。你看他房间装潢好不好吧。1910。他那边也有。对。哇，还可以。好了，现在到了我们过年的家啦。我们会在这里住7天，就到年后我们再重新出发。对。其实等到年后啊，才是我们真正开始旅行的，因为接下来有海岛，有火山，然后还有自驾游。之前在泰国只是休息一下就是。去买菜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厨房，不算大但是够用，就是微波炉、冰箱、水槽，哎呦，三眼罩。哎，你看看有没有锅具，我们要很多盘子，因为我们要做一大桌的年夜饭。对啊，你看一下有没有锅具啊，那边先碗什么的。哦，这个洗衣机。
哦，这个没记账。啊？这里是垃圾桶的那个。和那上面吧。电饭煲，挺好。水壶。没有啊，没有盘子啊。哎，会不会在上面啊？不会吧。哎，应该如果有盘子应该会放在这种地方的。我再找一下啊。有叉勺子叉子。哎，不会吧。这是个什么？这个打不开啊。上面。没有，有锅具。我猜应该是在这个地方。盘子应该不可能没有，这么高？哦，有。哦，还好还好，没有汤碗可能。你能不能把它都打开啊？哦，有。OK， 那就好了，还是蛮齐的。走过来，这边是一个小客厅，两个人够用。这个也算是一个休息厅吗？一个人在这里办公啊？嗯。这是个阳台。洗衣服了，可以晾衣服洗衣服了。这边是一个小卧室，这是难道就主卧了？你还有副卧啊？它有两个的。哦，你这些是衣柜，这里是衣柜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房间，那你睡这里吧。你睡这里不正好吗？没，你就喜欢这种不是小小空间的吗？你滚吧你。卫生间在这里应该是。哎呀，够用了够用了，你们先两个人。卫生间，啊，挺好的。一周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就开始置办年货了。我们先去趟超市采购这一周的食物。嗯。拉出来多少呀？哦，就这样子。嗯，吃饭够了。是有这个凳子，两个人可以坐着吃饭。嗯，那个是踩的吧？对，踩的，就是你拿那些碗。对，我觉得他这个不是很干净。我之前在国外住的那个爱彼迎的民宿啊，嗯，都挺干净的。你看呢？没怎么打扫。我感觉，对呀、啊。匆匆忙忙的打扫完。这种我怎么看他床单有没有换啊？嗯，对哦，是有这个烦恼。你把窗帘先拉起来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毛发。哇，这毛发都看不出来。牛。他为什么一定要搞？你就素色嘛，你就不用白床单，你素色嘛也好呗。搞得跟盖了张报纸在上面。外面看一下风景。那是两个游泳池吗？不知道是不是这里的。我们下面哦，楼下就有一个游泳池，你看，就我们这下面，你看正下方。哦，对对对，我拍不到。拍不到。嗯。哎，拍到了。那天是一个平房区。对对对。沙发是真的是脏了。我估计我等一下得打扫卫生，这种没办法，我地上要拖一下，都是头发。脏死，不是我挑剔啊，你自己看，它这个这种水池啊，脏。你不能按家里的去要求它。不是按家里的，我按家里的，那我就原谅它，我家里也没有多干净，我就是按那个之前住过的 Airbnb 一些民宿，嗯，是吧？自己家里都没有那么干净，那你？我说没有多干净，因为自己家里嘛。嗯。哦，他 WiFi 那个给你了吗？还有这个水池吧，以前的都擦锃光锃亮，还有这个东西呢，也很脏。这个家里我记得有以前。我有了，我因为这种地方脏了，一旦脏了就很难把它清理干净，死角太多了，我当时就直接就扔了。它这个就很脏，就是它没有，它每次不认真打扫啊，嗯，积累起来的脏，你懂吗？它如果每次都认真打扫，它这里不会那么脏。放一些饮料。哦，吃的太撑了，
晚上两个人做了三个菜，全部把吃光。好满足的一顿。我也现在困了，吃困了，吃血糖升高。赶紧睡，咱睡觉去。大家有没有用过这种这么多灶的？我感觉清理起来还算方便，不知道好不好用。好用的话，之后可以装一个。这种应该很贵吧？你刚点顺惠桥的那部。哎呀，太舒服了，还是得住公寓啊，你们想？地方大，哎，就这个。刚刚做完饭，吃完饭，洗完碗，我要躺在沙发上休息一下，喝一个酸奶。你不行啊？我们明天出去吃饭吗？还是继续在家里做饭吃？不行，在家里做饭吃好吃是很好吃，但是太忙了，我还要洗碗，累。